冲突发生之后，你去了哪？跑了。我想保证电脑的安全。从你消失到你再次出现，这中间发生了什么？我想想。我跑了以后，昆塔一直在追我，我想应该是为了电脑吧。我想保证电脑不落在他手上，所以拼命地跟他周旋。但是这过程当中，我摔了一跤，电脑就被他抢走了。好在那会儿呢也没有网，所以他没有成功赚钱。他恼羞成怒地想要杀了我，我拼命地跟他搏斗，最后他的刀不小心刺到了自己的胸口，我命大，我活了，就是这样。可是泰国警方在昆塔的尸体上发现了可不止一处的刀伤，这是为什么？搏斗的时候不小心刺到的吧？我当时只顾着活命，我想不了那么多。那在这个过程中，你有看见过他的手机吗？没有。你不想一想再回答我吗？那你什么意思？我如果看见了，我为什么要瞒你？萨瓦迪卡。怎么是你啊？干嘛？虽然我知道你不喜欢我，但你也不用表现得这么明显吧？稍微顾及一下我的面子会死啊？会啊。哎，跟你开玩笑呢啊，别生气。怎么了？有什么事儿啊？瞎看什么？有事出事。我能进去说吗？这大晚上的孤男寡女的，你进我房间合适吗？再说了，我都要准备洗洗睡了。切，洗洗睡了，你这睡衣够正式的呀。等人就等人呗，谁还看不出来似的？走，外边说去。陈哲，我知道你当时很紧张，你再仔细想想，有没有可能你当时看到了，却又因为紧张过度而忘了？我没看见，我就是没看见。你们到底是来询问我的，还是来审问我的啊？我好心好意来泰国，来救他欧阳，是因为他是欧瑞的弟弟，我差点把命我都赔在这儿。我该说的，通通跟泰国警方说过一遍了。你们如果有什么想要知道的，麻烦你们自己去问他们，好吗？陈哲，你也不要激动，我们呢也只是想了解一下情况，你别多想。时间不早了，你休息吧，我们走了。董事长再三关照，不要报警。谁报的警啊？我报的警，因为我必须要保证你们每一个人都能够平安的回国。至于泰国警方这边，我会留下来处理后续的事情。走了。
什么事儿？说吧。我来就是最后一次正式的问你一个问题，咱俩之间是不是真的一丁点可能性都没有了？我先回去了。薇薇啊，既然你今天这么正式的问我，那我就正式的回答你。其实一直以来呢，我就是把你当做我的妹妹，我从来没有想过跟你有任何男女之间的发展和可能。真的很抱歉，之前说你从日本回来就娶你这事，纯粹就是逗你的。我就是想让你收收心，好好去学习去。没想到你当真了。那我就放心了。通过这次的绑架事件，让我对林美雅是刮目相看。我才发现她是一个那么好的人，她完全配得上你。相比之下，我好像只能拖你的后腿，我很惭愧啊。所以从现在起，我再也不把她当成我的情敌了。本来我还担心，万一你要真有那么一点喜欢我，我会把持不住自己，真就跟你好了，不管林美雅了呢。行啊，李薇薇，一夜之间长大了。以后你就是我亲妹，有什么事尽管祷告。我能有什么事儿啊？我现在觉得能在我家老店洗碗都是一件特别幸福的事儿，真的。倒是你，我怎么了？我看得出来，你这次对林美雅可是动真格的了。但是你有没有想过，以林美雅的身世和家庭背景，你爸能同意你们俩的事儿吗？他同不同意我也要跟他在一起啊！我这次绝对不会放弃的。我看好你哦，有什么需要找我，我一定助你一臂之力。就在你刚来之前，他明明说要来找我，可是到现在他还没来。明白，我消失，祝你好运。美雅，小丽说：“需不需要我给你泼一泼冷水？”小丽说：“如果两个人最终不能走在一起，是不是一开始就不要去浪费彼此的时间和情感？”美雅，人生在世，结果有那么重要吗？我们都知道，我们每一个人最终的结局都会是死亡，可我们干嘛还要这么热烈的活着呢？因为过程很美妙，况且你怎么就知道最终的结局一定是不好的呢？美雅，如果你不爱他，就尽早告诉他。如果你爱他，那么就和他一起努力，对吗？哪怕最终的结局是分手，也一定会有一个同样优秀的男人去爱你。谢谢你，小李叔。那我先走了。要下去找他吗？我要先去见一个人。
是来找我吗？人呢？我怕我会后悔，我还是决定去见他一面。加油！我不是若楠。你是小雅。你是我的宝贝女儿，小雅。我叫什么名字？杜若雅。你为什么要把我扔了？因为我没钱给你治病，没钱给我治病，就把我扔了。
我是你的女儿，我有病怎么了？我不怕苦，我也不怕疼，我就是今天死了，我也想死在我妈怀里，不是在孤儿院。我小时候每天都站在孤儿院的窗前，看着孤儿院的大门，我每天都在等你，我每天都在等你把我接回家。你去哪儿了？你知不知道我发病的时候我很疼，我特别疼，就老是抱着我。我就想，现在是我妈抱着我，我妈抱着我，我就不疼了。我只能这么想着，我每天是这样熬过来的。还好老天可怜我，给了我一个爱我的爸爸。他砸锅卖铁，送我去做手术，治好了我的病。他这一辈子都没有娶，又当爹又当妈，还给了我很好的教育。他叫什么名字？我会去看看他，好好谢谢他。他叫林志国。怎么会是他？是他收养了你？你认识林志国？我爸他知道你，他知道你是我妈。你别怪他，他肯定是怕你心存怨恨。他是我同乡，一直很喜欢我，但是感情这事是勉强不来的。你是我爸一直都在等的那个女人。我真没有想到，他竟然找到了你，还把你抚养长大。那我的亲生父亲是谁？我的亲生父亲在哪？为什么在我的记忆里，他从来都没有出现过？我的亲生父亲他还活着吗？你怎么？小妈妈，对不起，妈妈对不起，妈妈对不起。你怎么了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忘了。你怎么了？我不问了，我不问了，对不起，我不问了。有没有医生？对不起，我不问了。有没有医生？对不起。有没有人能帮帮我？有没有医生？เสร็จเรียบร้อยแล้วนะคะ 你
没事了。刚才吓到了吧？给他换一个好一点的病房。这张卡的密码是我的生日，也是你的生日。黎东给我的100万，我除了还债，还有些富裕。那是小黎叔的钱，这是我的。虽然卡里的钱不多，但是是我的心意。请你一定要心安理得地收下它，不要拒绝我。他从什么时候开始这样的？10年了。那有人帮你照顾他吗？这10年你是怎么过来的？辍学了，帮我妈经营她的小摊儿。后来小摊黄了，实在没钱给我妈看病，我偷过、骗过、抢过，最后没办法了，我就开始借高利贷。因为还不上高利贷，我就带着她一路躲债，最后躲到了这儿。到这儿以后，我打了一场架，就进监狱了。前段时间刚出来。这10年里面，他只有偶尔清醒的时候认得我，大部分的时间，他都是看着我，叫着你的名字。跟我一起回国吧，回去有更好的医疗条件，咱们一起照顾他。好，等我这边的事儿忙完以后，我们回国找你。你怎么来了？陪陪你啊。但我只知道哪家医院，不知道哪间病房，所以只好在这等你了。见到了。要不我陪你在这待会儿。哎呦，出来了！爸，爸，出来了！
是别去你们家吃饭了，你们这是家庭聚餐，我一个外人去不合适。什么外人啊？我跟你说，你现在就是我们所有人的亲人啊！你看啊，你救了黎薇薇，然后你的孪生姐妹在泰国救了我们，要不是她，我们更不可能活着出来，对吧？所以你现在的身份是相当重要，相当无可替代，对不对？真的是，我现在才发现，那个林美雅简直就是我偶像。我不是发高烧吗？那帮臭匪徒，别说是药了，就连水都不带给我们喝一口的。林美雅就坐在我旁边，就这样，一下一下的给我推手，她说是能退烧。结果你们猜怎么着？我还就真的退烧了。多亏了林美雅，要不然这次回来的她就是个傻黎薇薇了。呸！你可不许胡说啊！我没胡说，不信你问我哥。哥，你说我说的对不对？啊，薇薇说的都对。哦，还有，得亏你当初没娶欧瑞姐。爸妈，你们不知道，欧瑞姐竟然跟那个陈哲好上了。你们刚才没看见在机场他俩腻糊的样，简直就是太明目张胆了。哦，还有一件事你们不知道，陈哲原先是林美雅的男朋友。我估摸着就是因为欧瑞姐，陈哲才把林美雅给甩了的，渣男。好了，一切都过去了啊。撒娇的，乖啊。刚才当着那么多人的面过来抱我，会不会不太好？有什么不太好的？我就是让他们所有人都知道你是我男朋友，是我要托付终身的那个人。再说了，这一次是你主动要去东南亚救他们的，多危险啊！你还受伤了，你算是他们所有人的救命恩人，你知道吗？你的好女儿当着黎东父母的面和那个陈哲，简直就像是粘在一起，成何体统？是我的好女儿，那你的好儿子呢？你看看在机场又推车又拿行李的，活脱脱一个林美雅的助理，你还请他到家里来吃饭，你是怎么想的？谢谢。先生，饭菜大约10分钟左右就上来了。好。小陈啊，董事长，欧阳的事儿，你不计前嫌亲自到泰国帮忙处理，我代表欧家谢谢你啊。你太客气了，董事长。再说，我也没做什么。你单枪匹马地制服了那个绑匪头子，还受了伤，你还确保赎金没有落到绑匪的手里，你这叫没做什么呀？是吧，爸？功不可没呀，啊！爸，功不可没的应该是林美雅跟杜若楠，好吧？要不是他们两人在泰国相遇，她的孪生姐妹救了我们，我们很可能就死那儿了。而且在那么危险的时候，林美雅还能临危不乱的帮黎薇薇退了烧，她才是功不可没。有这么巧的事儿啊？妈，真的是这么巧，她有一个孪生姐妹长得跟她一模一样。哟，这就奇怪了。你不是孤儿吗？妈，这次去泰国就突然找到亲人了。那这次泰国的绑架案，不会是你策划的吧？
妈，你说什么呢？过分了。陈哲，听说你和林美雅从小是一个孤儿院出来的。是。是不是因为他认识洋洋之后提出跟你分手的？妈，是陈哲先甩的林美雅，你怎么不问问他什么时候跟我姐好上的呢？陈哲跟我在一起的时候已经跟林美雅分手了。行了。这年轻人谈恋爱啊。对不起，董事长夫人，欧总，我爸还在家等我吃饭呢，我先回去了。我送你。欧阳，司机会把他送回家的。不用麻烦了，董事长，我自己叫车就行了，很方便的。叫什么车？我送你。走，走。美雅，对不起，我也没想到我妈会说出那样的话，你千万别往心里去。欧阳，之前你让我当你的秘书，第一是想帮我找到陈哲背后的那个女人，第二是想让我做黎薇薇的挡箭牌。现在那个背后的女人已经找到了，黎薇薇也不再纠缠你了，所以我还是离开吧。也许是偶然，心跳有些慌乱，怎么会开始林美雅，期待你？我不允许你离开。装作不在意。为什么？偷看你，因为我爱上你了，我藏起了我要和你在一起。对你的现在的我，1分钟见不到你，我就觉得浑身难受。看到你被人欺负，我恨不得为你挡住所有的伤害，明白吗？所以，我想知道，你现在对我是什么感觉？也不能阻这个林美雅，处心积虑接近欧阳，现在又想方设法进入公司，把欧阳拿得死死的，他可不简单。我看现在欧阳是他助理还差不多。小蕊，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把他留在公司干什么？
我之前是要开除林美雅的，是我爸出面强行把这件事情给压下来的。现在发布会圆满完成了，林美雅在发布会上抢尽了风头。我看啊，欧阳是更加离不开这个林美雅了，想要开除她也就更难了，是吧，爸？行了，你比你弟弟强多少啊？爸，您这么说什么意思？小陈啊，你别介意，我不是针对你，我只是让欧瑞明白，我们欧家的婚姻讲究的是门当户对。爸，董事长，我很抱歉，但是我抱歉仅仅是因为我没有办法选择我自己的出身。我从小父母双亡，在孤儿院长大的，就连上学也是靠政府资助才完成的学业。所以我承认我自己出身卑微，但是我自认自己足够勤奋努力，